假如某一天正在睡梦中的你被突如其来的警报声惊醒，此时你会不会一脸懵呢？今天带大家盘点各类警报声，尤其是最后一个，关键时刻能救你一命。接下来这个警报声，把它称为末日警报也不为过，大家一定要仔细分辨哦。首先是核武器袭击警报。如果你听到这种警报声，就说明敌方即将对我方实施核武器打击。一般从警报响起到核弹落地，我们有15到20分钟逃生时间，此时应该有序地进入防空工程躲避。其次是防空预先警报。响36秒停24秒，反复3遍。预先警报响起时，说明敌方正在策划或已经准备对我方实施空袭打击。此时应立刻关闭家中电源，携带好防护器材，听从指挥有序地前往防空工程躲避。接下来是危险来临的空袭警报。响6秒停6秒，这是说明空袭已经开始。还没有撤离的居民应立马就近进入防空工程或隐蔽点躲避，此时千万不要盲目的乱跑，以免给自己造成伤害。最后是解除警报。当解除警报响起的那一刻，恭喜你，空袭危险已经解除。此时应听从指挥有序地返回家中和自己的工作岗位。防空警报由于声音比较相似，大家要注意分辨，切记不要混淆。接下来的警报声跟我们的生活息息相关，大家一定要牢记。这是无感微弱地震预警警报。18、16、14、12。微弱警报一般震级小于 4.5 级，大于等于3级。大家可能只有轻微的感觉，因为震感不太明显。此时我们不必要惊慌，应将家中高处物品取下即可。接下来是有感低破坏地震预警警报。18、16、14、一般大于等于 4.5 级，小于 5.5 级。此时你会感觉到明显的震感，但是破坏性低。此时应立刻将高处物品取下，以免坠落。如果住在高处，应立即撤离。最后是高破坏地震预警警报。18、16、14、12。此时警报响起时，说明震感很强烈，其次破坏性也很大，应马上携带个人生活用品撤离到安全区域。如果来不及，请躲在有支撑的地方。以上警报一定要牢记于心，关键时刻能让你清晰的去判断。那么你都记住了吗？